亲爱的圣徒们，新年快乐。2000年前，纪念2000年前为拯救全人类来到这地上的主的诞生。在圣诞节的前夕，12月24日，献上了圣诞前夕礼拜。联合圣洁神学校校长郑秋英牧师以关乎万民的大喜信息为主题，见证了耶稣降生在这地上的属灵含义。传达我们的心，感谢以光来到这世上的主，万民一同祝贺主的诞生。快乐圣诞，幸福圣诞。第一幕通过管弦乐队的演奏和赞美以及舞蹈，表现出了主的诞生以及对父神主慈爱的感谢之情。通过今天的演出，我充满了天国的盼望，让我度过了感受主慈爱、蒙恩且幸福的时间。每一场表演的赞美和舞蹈都加深了我们对天国的盼望，加深了想要一同与主人牧师前往新耶路撒冷的盼望。그런데내가이번에수련회때단에서나오는이렇게기도를딱받고 yeah, yeah, yeah. 다리가이렇게쭉아이고아축하합니다축하합니다할렐루야할렐루야아니그래서내가내가드디어일을했다입니까아맞네요맞네요우리사랑하는당회장님이지씹고뜯고맛보고즐기고다한다입니까아유축하합니다 사랑하는당회장庆祝之心溢满的第二幕，一同铭记主的诞生，既是通过神的慈爱与牺牲赐予我们的恩典，因感谢他期待恩典与慈爱，一同欣赏赞美，度过了幸福的时间。平安，我宝贵的万民家人们，我要赞美主。圣诞前夕庆典是非常的棒且华美的演出。每当访问一次万民，我都觉得内心与万民圣徒们更近了一步，感受到了我与万民家族及主人牧师之间的关系变得更加紧密。相信2019年将是收成之年，蒙福之年。我们将共同目睹神迹与奇事，虽然万民现在正经历着悲痛的时期，但万民定会看见神的荣耀。我确信神会彰显惊人的做工。相信神的做工会大大彰显在以色列的，我们也一定会与万民共进退。万民的家人们，新年快乐。2019年将是非常重要的一年，我在以色列再一次祝愿大家新年快乐。
근본하나님의본체이신예수为了感谢本是神真体的真相的耶稣为走向死亡的我们舍弃天国荣耀降世为人的这天圣徒们早早就聚集在了圣殿里이땅에오신뜻깊은날을기억하고감사하기위해성도들은이른아침성전에모였습니다할렐루야메리크리스마스할렐루야성탄快乐今天是充满喜乐的圣诞节，将一切的感谢与荣耀归于为我们降世为人的主。本教会教育者会会长李主哲牧师以为你们生了救主为题正道，使我们更加深深的铭刻圣诞中蕴含的父神与主深深的慈爱。우리이렇게생각하지마시고요아버지께서신이시니까그런데기억해야하는것이있습니다예수여러분들에게또행복한소식我很高兴能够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希望圣徒们看到牧者的圣诞祝贺信息更加充满喜乐亲爱的圣徒们愿在父神主的慈爱当中度过幸福的圣诞节到了春天我们可能会再见非常想念大家圣诞快乐迎来圣诞之际主任牧师特意发来的祝贺信息使圣徒们心里充满了感动和安慰在父神的看顾保守下度过的2018年在11月的最后一天主仆人和立委组举行了中牧师耶圣联合副总会长郑秋英牧师以特其人生为题正道主父要在灵肉间提高实力成为在世上也毫无逊色的主仆人和立委组在新的2019年1月2日举行了始悟式教育者会会长李主哲牧师与圣徒们一同回顾了万民过去的时间并同时见证要坚守信心在自己的位置担当好使命한해를마무리하고结束一年为了迎来新的一年献上的2018至2019辞旧迎新礼拜将一切的感谢与荣耀归于父神在2019年希望父神祝福我们使我们充满盼望与喜乐亲爱的圣徒们新年快乐李主真牧师以新年的第二个祷告题目在牧师成就父神旨意的属灵将帅为题见证话语看到主任牧师发来的新年祝贺信息亲爱的圣徒们父神会在一切事上共同效力成就善我也在尽全力来成就神的旨意为此在努力做祷告这等待的结尾会有神的荣耀我们一同去新耶路撒冷愿大家得蒙诸多祝福我爱大家看到这一祝贺信息圣徒们决心迅速得以变化成为有信心的工人善的工人成为能够担当好使命的属灵将帅接下来的第二步是填写新年祷告题目卡的时间圣徒们将想要在新的一年所要成就的心愿仔细地记录在了新年祷告题目卡上李主真牧师代替主任牧师为圣徒们做了恳切的祝福祷告在场的圣徒们都体验到了火热的圣灵充满
在这次辞旧迎新礼拜时间，还为在过去的时间里为教会献身成为典范的主仆以及长老颁发了功劳牌和感谢牌。在三部的赞美和祷告时间，运动委员会以2019年教会的四个祷告题目，初代教会、属灵将帅、荣耀的圣殿和再创造的全能为主题，献上了精心准备的赞美舞蹈和律动，将荣耀归给了父神。崭新的2019年，恳切盼望在新的一年里，万民的所有圣徒们都能够按照父神旨意成就合一。从2019年新年开始，周三礼拜时间将播放主任牧师的爱篇正道话语。通过正道话语，愿我们能够更加领悟到何为父神所喜悦的属灵之爱，检验自己对照真理话语是否得到了改变。希望我们所有圣徒们都能够效法主心，结出爱的果子。民的见证，在凡事上都得父神认可，诚实的栽种，在自己所在的领域尽全力将荣耀归于父神的万民。今天我们就来听一听在社会各领域获得表彰奖的圣徒们的见证。大家好，我是2-4南宣教会的机关长李焕范执事。两岁的时候因小儿麻痹我残疾了，小的时候总觉得和外面的人相处很困难，所以性格内向，也变得很小心谨慎。后来出席了家附近的教会，当时主日学的老师对我非常关心，在学生会、青年会我还担任了会长的使命，自己也努力地过了信仰生活。从那时起，内向的性格就发生了改变。但是在高考失败之后，我非常苦恼。有一次在节目中了解到有关残疾人福利方面的学校，因此我开始学习残疾人福利的有关课程，后来继续在终身教育院专攻社会福利专业，最后还完成了研究生课程。现在我正在从事社会福利方面的工作，有时也会给周边的学校开设关于改善残疾认识的课程。近期在疗养保护师地区委员会讲授改善残疾认识的课程。结婚后想要和妻子执事去教会过信仰生活，妻子先找到了万民教会，感觉到主任牧师和其他的一般牧师们很不一样，从一开始就能感觉到和其他牧师不同的方面，不管是亲自体验还是透过恩赐，主任牧师所说的话语都能深入我的内心。所以我们就登陆了万民教会，就算是
残疾人也同样能够感受到主任牧师温暖的慈爱。至今为止，我从未因为有残疾而感到抱怨或者是不便。虽然身体有残疾，但是每天能够呼吸、能够活着，让我感到非常的感谢，也非常的感谢父神能时常与我同在。残疾人投票原本不是那么容易，但因为我长期服务于选举车辆，所以在选民联盟获得了功劳牌，在残疾人协会成为了模范，因此获得了保健福利部长长官奖。家长这次还获得了首尔市长奖，已经获得了许多项奖状。有这么好的机会，我感到非常的荣幸，但也有几分亏欠。其实别人也有足够的条件能够获这项奖状，但是父神却赐予了我这样的恩典，非常的感谢。一直以来引导我，使我能够过如此幸福的信仰生活的主任牧师，感谢您将一切荣耀归于父神。大家好，我是二杠二女宣教会十四机关的朴哲顺劝师。我是一名首尔特别市的公务员，从1995年我就职于秦川区政府所属部门。认识我的同事都知道我在万民教会做礼拜，因此我平时也会更加注意形象，生怕给教会和主任牧师带来一些负面影响。我想我的言行举止可能会决定他们对教会的印象。我对待工作也没有半点马虎，从不把责任推卸给他人，哪怕加班加到很晚，也会踏踏实实地完成分内之事。有时候工作特别累，工作量又大，感觉很累，有的同事就会提出要求给他们安排别的工作，而我但凡上级为我安排的工作，我都认定其中必有神的美意，服从安排，诚实苦干。后来我被调到秦川区政府社会福利科残疾人福利团队担任残疾人福利工作，结果在秦川区荣获了奖状，我还获得了首尔特别市长表彰。我深有体会，当我们在生活中付出努力又活出信仰人生时，神就必会偿还我们，能够深深感受到神的大爱。今年3月份我肩膀就开始疼了起来，到了5月份的时候连胳膊也开始疼了起来，后来整个左臂疼得一点都不能动弹。我到医院去做检查，医生说我是颈椎间盘突出压迫了左臂神经，引发了颈椎病。当时我没有凭信心向神交托，因为我还要工作，于是就接受了物理治疗。那时病情似乎有些好转，但后来又复发了。7月份我就请了一个月的假，期间参加了万民祷告院聚会。每当听到文恩的话语时，我就认罪活改悔改。周玄哲牧师也天天为我做了祷告，结果我的左臂马上就不疼了。公告聚会的最后一周，院长也天天为我做了祷告。我在接受院长祷告的时候，感到颈椎和肩部都感到很舒服，确信自己得到痊愈了。之前因为手臂无力，只能拖着活动手臂，但现在
疼痛都消失了，也有了力气，现在完全得到了医治。八月份就回到了公司，能够正常工作了。我从2009年开始出席万民教会，我根本不敢想象，如果我没有来到万民教会，我生活会是怎样的。正因为我身在万民，所以总会努力成就善。因为每天有代理祷告会，所以即使在职场受到许多压力，也不会积攒恶念。每当来到教会，通过祷告向神倾诉时，就能够省察自己，也有了明确的人生目标。通过主任牧师，我知道了天国有新耶路撒冷，并且坚信这个事实。我也相信主任牧师为人真实，是值得信赖的牧会者。我们的最终目标是天国，而不是转瞬即逝的属肉人生。因此我身在万民，每天活在清晰的目标当中，心中充满了感谢，非常的幸福。感谢主任牧师告诉我们，在这世上的人生并不是全部，也明确地告诉我们天国新耶路撒冷的真实存在。感谢主任牧师引领我们每一日向前进，也衷心地感谢祷告院长的引导，使我通过代理祷告会每天都能迎接新的人生。因为我是万民的羊，所以始终充满幸福和感谢。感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四青年十二期官的徐之爱姊妹。我17岁来到教会后，父神让我心怀了梦想，而让我迎接父神的正是主任牧师。印象特别深刻的是，我感受到了神与圣徒们间是可以直接交通的，就是说能够反复体验到许多圣徒聚在一起祷告时，有种原动力在维持圣徒们的祷告。像这种能够体验亲身体验到的信仰是其他教会所没有的，所以这一点使我也有了信心。曾经为了自己的前途，我做了许多年的祷告，但过了3年左右，但也没有丝毫的应允。所以我一边继续学习曾经攻读的中国语和英语，一边在国企分公司实习，或是在世博会做 VIP 的随行人员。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我几乎没有停止做祷告。后来我才知道，正是这些丰富的经历成为了决定我前途的至关重要的因素。我现在在雇佣劳动部所属的公共机关工作，与其他国家公务员一样，是要通过录取考试的。在准备考试和面试的每个环节，我都接受了主任牧师的祷告。主任牧师为我祷告时，我心里临到了平安。临到最终面试，接受祷告时，主任牧师又做了合格的祷告，所以我预料到了我能够合格。正当我为了上一年度已出的录用科目经营学和其他科目做准备时，坐在椅子上的瞬间，我听到了强烈的声音说去确认录用科目吧。由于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所以我就向相关部门进行了咨询，结果得知就在几天前考试科目临时变更了，这让我大吃一惊。所以没有在不必要的地方浪费时间，顺利通过了科考。其实社会性企业是这样的，在作为一家企业的同时，会雇佣弱势群体，或以弱势群体为对象提供社会服务。所以我在社会上也想做有价值的工作，在世上也想得到认可。作为牧者的羊，我想告诉别人，我得到的教导是多么的正确，牧者所赐予的我的人生是多么富有的价值，是多么的幸福与宝贵。我进入公司后，最先接触的是有关宣传方面的业务，一天座谈会结束后，就自然而然有聚餐，并且还有抽奖活动。如果被抽中的话，就要喝炸弹酒，还会获得平板电脑。
神奇的是，我当天上午还正想在网上购买平板电脑，但因为因特网突然很卡，所以就没有买成。可我居然被抽中了。当然我是现场年纪最小的人，所以当时是必须喝酒的情况，但正道中也说过这一问题，所以我想按照话语顺从，于是我就没想到当时就有一位黑骑士站出来帮我喝了酒，使我能够解在这样的局面当中得以解脱。反而在场的领导们看我郑重地拒绝喝酒，都觉得我难能可贵，既顺从了父神的话语，又从代替我喝酒的同事那里也得到了原本想买的平板电脑，成就了善的反转。我们公司临近年末的话，部长就会与部署职员进行面谈，从社会层面的人际关系来看，可以得到如果从上司的立场出发去考虑时的建议，但是得到这样的反馈后，对于哪些部分出现了错误，会引人更加深思。让我能够发现自己不足的，便是唐会长所著的圣经人物系列书籍，无论是亚伯拉罕、雅各还是以利亚书籍，我都读了三遍以上，现在也在反复地读，读了一遍两遍，读到第三遍的时候领悟都不一样。令我感到最深刻领悟的是约瑟在保罗王面前做报告的场面，那是让保罗王非常满意的场景。对于在保罗王面前做报告的场景，唐会长做了很仔细的说明。我也时常思考，当我向上司做报告的时候，如何能使对方感到满意。在这一方面，我的言行也发生了改变。如此经过一年的努力，我能越发地从上司的立场出发去思考了。每年雇用劳动部都会对下属机关的公共机关职员中，在业务中取得优秀成绩的职员进行审查，并以雇用劳动部长官的名义来进行表彰。正好由于当时情况发展非常的好，韩国被选为了全世界社会性企业，在政策发展方面也是最先进的国家，因此在这一部分上我的业绩也得到了很好的评价。而且从提升国际形象的方面来看也获得了好评，这对于我获得部长奖赏起到了很大的帮助。此外，在我们公司几乎没有人不知道我出席万民中央教会，因为我桌上一直摆放着牧者的照片，每天都会按照准牧师的教导读一章圣经，背诵一句经文。因为经常要加班，所以没有能每天参加代理祷告会，但是如果能来的话，我还是会尽最大的努力来参加祷告。我非常的想要将我所认识的万民，我所体会的万民传达给更多的大家。虽说万民圣徒们都会这么做，但我现阶段能做的只有这些。我现在用的社交软件因为是工作用途，里面大概存了4000名的联络人，我通过社交软件大胆地向他们传递着我所认识的体会到的万民以及牧者，并且也向上司赠予了牧者的书籍，很轻松地向他们传扬了牧者。奇妙的是，靠着这一切，上司对我反而越来越满意，公司里对我的评价也越来越好，所以现在工作也很轻松，无论是报告还是进行某种程序工作的时候，都能够得到极大的信赖，业务变得更加顺利。这一切的过程中，如果没有牧者的话语，没有牧者的话，就不会有现在的我。这是我非常确信的一点，所以时常怀着感恩的心。
所以不知道将来我能做什么事，但我想神现在也在扩宽我所走的道路，当一切综合性的成就时，相信父神能够呼召我。真心感谢主人牧师，使我能够更有价值，让我能够带有梦想努力向前进。感谢与我同行的父神，因为有牧者让我知道了人生真正的价值。感谢主人牧师让我知晓了父神主的慈爱，十分感谢您。我永远都是牧者的羊，牧者感谢您，我爱您。基督的馨香是谦卑与服侍，基督的馨香是爱。愿各位圣徒们在2019年里也能够按照牧者的教导成为世上的光与盐，并以万民之名成为荣耀父神的所有万民圣徒们。